啊，下班了。网络上现在有一个很红的测试，就是不理自己的组织一天。我们不用测那么久，我们就看看不理豆浆五分钟，豆浆是什么反应呢？我架一下摄影机。那我们测试结束了，大家就好好羡慕就好。好，那暖身差不多了，那到我们重头戏了，100个擦布，擦布哦。来了。